你个村姑浑身上下哪一点配得上我？退婚，从今日起你我没有任何关系。晋氏少爷要退婚，新娘这回可亏大了，她肯定舍不得，攀上这门亲不容易。怎么舍不得？你若愿意求求我，看在这么多年交情的份上，本官开恩，与你当个妾室。好啊。哼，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我。当我的妾室，你得好好伺候我。我说，退婚好啊。好，好你个柳新娘，你不要不识好歹。到时候你哭着求我也没有用。慢走不送。新娘这是疯了吧？这丫头也太不识抬举了，当妾室也是吃喝不愁了呀。什么动静？喂！救我！这布料够寻常百姓家吃3年的。好重，坚持住！天哪，这伤口好深！这些药是我爹剩下的，也不知道管不管用。你要是想活，就自己争点气。长得倒是不错。公子，你醒了。是你救了朕，救了我。你从山上滚下来，摔在我脚边，是我把你拖回来的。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可惜在下已有妻室，救命之恩无以为报，只能赠与姑娘黄金1万两，不知姑娘意下如何万两黄金啊！我一辈子都不愁吃穿了，是什么伤患啊？这分明是财神爷！那个公子的伤还没好利索，想住多久都行，都行。这个玉佩，姑娘可拿去典当，全当姑娘收留我这段时间的用途。那公子好好歇着，我去给你煎药。这可是个财神爷啊，我得照顾好，得照顾好。柳新娘，你给我出来！你这个不要脸的，快点出来！快点出来！哟，总算敢开门了！我告诉你，有人亲眼看见你家里有个男人，你被我儿子退婚才几天啊！我家文轩可是新科进士，你配不上他，那是他念旧情才现在跟你退婚的。你倒好，转头就找野男人。这退婚才3天就藏人，怕是早就有鬼了。李婶，说话要讲证据。证据？你让开，让我进去看看，你家里藏男人就是证据。李婶，我家里住的是远房亲戚。远房亲戚？哼，你爹死了3年了，你娘更早没了。你柳家在这村里3代单传，哪来的什么远房亲戚？我爹生前结交的朋友也算长辈。这位叔父从外地过来办事，路上受了伤，我帮他养几天伤，这碍着谁了？叔父，你让他出来我看看，我倒要瞧瞧是哪门子的叔父。我就是新娘的远房叔父，有什么指教？你说你是叔父就是叔父，你姓什么？哪儿的人？跟柳家什么关系？说得出来我就信，说不出来你就是野男人。我姓萧，与他父亲是旧识。这个答案你满意吗？萧？柳家什么时候有过姓萧的朋友？你少在这儿糊弄人！你若不满意，可以去县衙告我。这人说话怎么跟关讨爷似的？正好，我也想问一问县太爷，私闯民宅、污良为盗、败坏女子名声，这几条罪加起来，该判多少杖？你少拿官府吓唬我！我儿子是进士，我怕你？我就是替西娘担心，怕她被不三不四的人骗了。不劳费心。药好了吗？还没，我这就去。行了行了，人家要真是亲戚，你再闹下去，传到县令耳朵里，对文轩的前途也不好。你方才说的那些私闯民宅、污良为盗，真的能判？大良率
私闯民宅者杖20，诬告者反坐。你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读书人自然通晓律例。公子，李婶说的没错，我在村里名声本来就不好，被退婚之后就更差了。你住在这里，怕是会被牵连。你怕？不怕，名声又不能当饭吃。只是今天我才发现，原来一个女子没有名声，没有底气，哪怕清清白白，也会被人随便泼脏水。药好了，公子趁热喝。多谢。天色不早了，我回房休息了，你也早些歇着吧。陛下，您没事吧？无碍，一点伤已经处理过了。属下护驾来迟，罪该万死。起来说话。这段时间我暂时秘密在这儿养伤，这封信你带回去，亲手交给皇后。遵命。你身上有没有伤药？属下身上只有这个。可以，回去吧，不要让人察觉。需要你的时候，我会吹哨。陛下，您的伤真的……朕说了，无碍。是。公子还懂医术？略懂。这本医书是你爹的？我爹以前是乡间的赤脚医生，10里8村的人都找他看病。他走的时候就给我留了这本书。那些书呢？那些是我爹留下的，有医书，还有几本杂记，我都翻烂了。你想继续学吗？公子，我一个乡野女子，学那玩意儿干什么？又不考功名。那你为什么要翻那些旧书？为什么要圈出不认识的字？你不是不想学，是没人觉得你该学。我爹在的时候说，女子读书虽然没有大用，但认的字会算账，至少不会被人骗。他教我认药名，教我看简单的方子，说将来我嫁了人能帮衬家里。可我爹走后，村里的婶子们都说，女孩子读多了书会心野，会不安分。李文轩他娘当初就不喜欢我识字，说乡野村姑认什么字，丢人现眼。所以你就没再学了？没有，只是偷偷看，不敢让村里人知道。新娘，我之前说过，以1万两黄金作为报答。公子提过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一个独居女子，突然拿出1万两黄金，会招来什么？公子的意思是会被人盯上？不仅是盯上，你没有田产契书，不会看账本，甚至写不出一个完整的地契，钱到了你手里，用不了多久就会被人骗光抢光。我答应你的，一分不会少。但在那之前，你得先学会怎么守住它。怎么学？识字、算账、看契书。从明日起，每天抽1个时辰，我教你。公子教我？一来还你的人情，二来你爹说的对，女子认得字会算账，至少不会被人骗。你爹不在了，没人教你，你自己又不甘心就这么放下，我搭把手的事。那不会耽误公子养伤吗？养伤闲得发慌，找点事做也好。就这么定了，从明日起。那就多谢公子了。这些都是给我的。对，坐下。这比炭笔好用多了。我先看看你认得多少字。握笔的姿势不对，拇指和食指夹住笔杆，中指顶住。不错，你爹教过你。他说这是我姓，必须得会写。公子，这个赢字好复杂。这个必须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将来要赢。这个字是赢，
由王、口、月、背反组成。记住了，王是危机意识，口是沟通，月是时间，背是财富，凡是平常心，缺一不可。一个字还能拆出这么多道理？每一个字都有它的道理。你不是想守住黄金吗？先学会这个字。这张是邻村张寡妇去年签的卖身契，她儿子病重急用钱，被人骗着签了。你看看问题在哪？这上面写的不是卖身为奴，是卖身为婢。有什么区别？奴婢还有期限，签几年就是几年。奴是终身的，一代传一代。婢和奴差一个字，天差地别。他签的是卖身为婢，期限写了5年，债主却拿着这张契书是卖身为奴，逼他签了另一张。这不是骗人吗？所以在签契书之前，一定要看清楚每一个字，尤其是年限、利息这些关键地方，一个字都不能错。公子，你为什么要教我这些？因为这些是能护身的东西。你知道为什么村里人容易被骗吗？因为不识字。不全是，是因为不懂规矩，不懂律例，看不懂白纸黑字里的陷阱。他们相信的是人情，不是字据。可翻脸的时候，人情的账是算不清的，字据的账却一笔一笔都写在那里。明白了，继续吧。好，再看这张。我给你送草药来了。王婶儿，你看清楚了就按手印儿吧。5两银子，利琴才3分，这附近找不到更便宜的了。这上面写的我也看不大懂，我想找人看看。都是按规矩写的，你放心，你按了手印儿，我立马把银子给你。王婶，这张契书有问题。你一个野丫头懂什么？这契书是镇上张秀才写的，白纸黑字，清清楚楚。王婶，别听他瞎说。新娘啊，你什么时候懂这些了？王婶，这上面还没写还款期限，这样他随时可以来催债。今天借给你，明天他说你逾期了，就能来收你家的田产。放屁！我在镇上干了10几年，从来都是讲信用的。王婶，你要是信不过，咱们可以不借，但你这钱可等着用呢。王婶，这个你可以签，你让刘掌柜把复利改成单利，再把还款期限写上。他要是肯改，你再签。改什么改？这契书是张秀才写的原版，改了就不作数了。不作数正好，那你就重新写一张，写清楚。刘掌柜，要不你就改改。王婶，你信一个黄毛丫头不信我？她一个乡下姑娘，连学堂门朝哪儿开都不知道，你让她给你看契书，看错了你赔得起吗？王婶，你到底借不借？不借我走了。我告诉你，隔壁李家也等着借钱，我去找他。别走，我欠。王婶，你信我，你急用钱，我先借你2两，不要利钱，你什么时候有，什么时候还。新娘，你这是……你要是还想借，你把这个契书拿去给村长看看，让他帮你过目，没问题你再签也不迟。你什么意思？信不过我？信得过就不怕别人看。不借了！你们这些乡下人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这契书果然有问题。新娘，幸亏你来了，今天要不是你，我家那3亩水田就没了。你救了我们一家啊！王婶别这么说，都是小事。草药我给你放桌上了，我先走了。谁啊？新娘姐，是我，大妞。大妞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我娘说，你帮邻村的王婶子识错了借契上的陷阱，没让她家田地被骗走。我想求你教教我认字。你说什么？新娘姐，我想学认字。我爹前年死了，我娘一个人拉扯我跟我妹，日子过不下去了。我娘说要送我去镇上大户人家当丫鬟，我不想当丫鬟，我想去药铺当学徒。可药铺掌柜说他不收不识字的。新娘姐，我求你了，我不要工钱，我给你干活换学认字，行不行？新娘姐，我也想学。我娘说了，要是会识字，去镇上当伙计，工钱能多1半。行，
明天下午你们来我家院子，我先教你们认自己的名字，还有常见的字。真的？真的。不过有一条，我教的不好，你们别嫌弃。不嫌弃，不嫌弃。怎么，后悔答应了？不是后悔，我是怕我教不好，我自己也刚学。你教他们认名字、认钱数、认契书上的字，这些你现在都会了。教别人的同时，也是自己巩固。好，明天下午我教他们。今天先学写自己的名字。大妞，你看，这是你的名字，这个大字一横一撇一大，很简单。这里要直一些，对，就是这样。你们说说，那个柳熙娘被我家文轩退婚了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一个大字不识的村姑，配得上进士老爷吗？就是，文轩可是新科进士，将来要做大官的。哼，可不是嘛！告诉你们一个消息，我家文轩马上就要跟县令大人的千金定亲了。真的？那可是攀上高枝了。那当然，县令大人看上我家文轩有前程，主动托人来说的亲。李婶儿，你胡说！新娘姐才不是大字不识，她教我认字，我现在能去药铺当学徒了，掌柜的都夸我。大妞，你一个小丫头瞎说什么？她一个村姑哪里认识字？新娘姐教了我1个星期，我学会了50多个字。药铺掌柜的本来不收我，看我能识字才收的。哦，她教你们认字，她凭什么教别人家的姑娘？走，带我去看看。柳熙娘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谁允许你教这些孩子读书的？李婶，孩子们想学认字，我教他们，碍着谁了？碍着谁？碍着全村的脸面。女子读书有什么用？不守本分！你看看你，退婚了不好来找个人嫁了，整天跟个野男人厮混，现在还敢带坏别人家的姑娘。李婶儿，你说女子读书没用，那上个月王家婶子差点被人骗走3亩水田，就是因为不识字，看不懂界气上的陷阱。你说女子不守本分，那你家文轩读圣贤书考进士，算不算不守男人的本分？你少拿我家文轩说事儿！我只是说一个道理，认字的人不会被一张纸骗走一辈子。这些女孩学了认字，将来能看明白契书，能算清楚账目，能自己养活自己，这比什么都强。那其他姑娘家里同意了吗？你凭什么教他们？凭他们想学，凭认字是好事。你要是觉得认字有害，那你可以让你家文轩别读书了，看看他这个进士还能不能当下去。好你个柳熙娘，你等着，我让我家文轩来收拾你！大妞，新娘姐，我刚才从镇上回来，掌柜的收我了，我想来给你报喜。走到村口，听见李婶说你坏话，我忍不住顶了她几句。真的，药铺收你了。新娘姐，谢谢你教我认字。是你自己争气。文轩，那个柳熙娘越来越不像话了。她又怎么了？她在家教那些丫头片子读书写字，我说她2句，她还顶嘴，说什么认字能帮人不被骗。她一个被退婚的村姑，有什么资格说这些？哦，她还在家里藏着那个远房叔父呢。可不是嘛，文轩，你得去管管，不能让她在村里丢人现眼。你现在可是要娶县令千金的人，不能让这种破事坏了名声。娘，你说的对，我不去闹，闹了反倒显得我小气。你打算怎么办？他私藏来历不明的男人，还败坏村风，我这就去县衙递一张状子。县令大人是我未来岳父，他一定会给我这个面子。好，就该这样，让他吃吃苦头。谁啊？你是柳熙娘？是我。有人告你私藏来历不明之人，有伤风化，跟我们走一趟衙门。谁告的？你就是那个来历不明之人。我是他的远房叔父，你们要带他走，可有拘票？有，县令大人签发的。那好，我跟你们一起去。行，都去。堂下何人？
民女柳熙娘。李文轩告你私藏来历不明之人，勾搭成奸，败坏风华。大人，我没有勾搭成奸，住在家中的人是我的远房叔父，因路上受伤，借住养伤，清清白白，邻里皆知。远房叔父？你爹死3年了，哪来的远房叔父？分明是野男人！你是何人？报上名来。在下姓萧，名衍，是柳倩娘父亲生前的故交。路过此地遇袭受伤，蒙他收留养伤。故交？你有什么凭证？我住在他家期间，夜里宿在柴房，柴房里还铺着草席被褥。大人可以派人去查验。去查验。是。启禀大人，柴房确实有铺盖。既然如此，这桩事本官自有公断。大人，就算他们没做什么，一个未婚女子与成年男子同住一院，终究有伤风化。按大良律，女子无夫而容留男子过夜，当杖责20，罚银5两。李进士，你熟读律例，那我问你，大良律中是否有远房亲戚借住需报备官府一条？没有。那就对了。你若不服，我们可以把大良律从头翻个遍。大人，就算律法上说得过去，此人的来历也说不清。他说是柳父故友，死无对证。一个来历不明的人，随时可能是逃犯，是匪类，请大人明察。臣参。不必声张。李文轩，你还要继续告吗？你到底是谁？我说了，你不必知道。新娘，我们走。他的身份果然不简单。李文轩，你好大的胆子，诬告良民，败坏本官名声！来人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本官的女儿绝不会嫁给你这种小人！大人，我冤枉啊！属下肃清山匪，迟至今日才敢迎驾，罪该万死。公子，你……新娘，朕是大良天子，1月前遇刺受伤，滚落山崖，被你所救。知道了，你现在是要走了？这是朕答应你的。里面是折银1万两，这些书是从识字启蒙到绿色算学。这封信是京城明星女学的旁听引荐，你凭此可入学。玉牌是朕的信物，若你有难处，可拿它去见皇后。为什么要给这些？黄金已经够了。黄金会花完，这些书和本事会跟你一辈子。你可以走出这个村子，去京城，靠自己的本事活。好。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陛下，皇后娘娘求见。请。陛下伤刚好，不要太操劳。无妨。陛下信中提到的那位柳姑娘，臣妾想着，是不是该召她进京见一见？你想见她？她救了陛下的命，又是个有骨气的女子，于情于理，臣妾都该见见。何况陛下给了她玉牌，让她有难处时可来求见。与其等她遇到难处再来，不如提前见一面，看看她有什么难处，能帮的便帮了。朕给了她1万两黄金，还有明星女学的旁听引荐，她若愿意，自会来京城。那臣妾先让人留意着，她若来了，臣妾召她入宫。好，这些事情你安排就好。京城，我来了。明星女学在东城。找谁？我想旁听，这是引荐信。哪里来的村姑，也配来这里读书？你就是柳熙娘？民女正是。抬起头来。陛下信中提到过你，说你救了他的命，还说你很聪明。民女不敢当。你在女学旁听的事，本宫知道了。那些贵女们看不起你，本宫当年刚进宫时也被很多人看不起，出身不够高，娘家不够硬，
连说话的口音都被人笑话。后来本宫想明白了，他们看不起你，不是因为你真的不好，而是因为你和他们不一样，不一样就是错。你教村里女孩识字的事，陛下也说了，本宫想知道你是怎么教的。回娘娘的话，民女不教高深文章，只教最实用的东西，认自己的名字，认钱数，认药名，认契书上常见的字。为什么只教这些？因为乡下的女子大部分一辈子用不上诗词歌赋，但她们需要知道自己的名字怎么写，才不会被人在契书上代按手印；需要认的钱数，才不会被掌柜少算工钱；需要认的药名，才不会买错救命药。你觉得女子最该先学的是什么？识字，然后会算账，会看契书，会写诉状，这些学会了，一个女子哪怕没了丈夫，没了父母，也能靠自己活下去。本宫在宫里住了10几年，见过无数女子，她们有的才华横溢，有的出身高贵，但能说出靠自己活下去这句话的，你是第一个。民女只是实话实说，本宫欣赏实话实说的人。新娘，本宫想让你留在京城，不是以奴婢的身份，而是以女学助教的身份。你教村里的女孩有经验，本宫想在京城也开一个类似的班，教那些穷人家的女子读书识字。你来帮本宫。娘娘的意思是，你教他们认字、算账、看契书，本宫出地方和书香，你愿意吗？民女愿意。好，那从明日起，你先在女学安心读书，等你觉得差不多了，本宫就把班开起来。多谢娘娘。不必谢，本宫也是为了自己。宫里待久了，想找点正经事做。新娘，本宫想跟你商量一件事。娘娘请说。本宫想在京城外设一所女学，不教诗词歌赋，只教普通女子识字、算账、医药常识和基础律例。你说的对，乡下女子需要的不是风花雪月，是能护住自己的本事。本宫在宫里空有资源却没有实感，你从乡野来，知道民间真正的苦处。娘娘说的是真的。本宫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民女愿意，只要能帮到那些女子，民女做什么都愿意。好，那这件事就这么定了。陛下，臣听闻皇后娘娘要在京城外设立女学，教授女子读书，此事万万不可。为何不可？女子无才便是德，此乃古训。若女子都去读书，谁还安心相夫教子？乱了规矩，动摇了根本。是啊，陛下，女子读书前所未有，而且臣听说主持女学的女子出身低微，是被退过婚的村姑，这样的人来教女子读书，岂不是笑话？诸位大人说的有道理，女子读书确实前所未有，可凡事总要有第一个。大梁开国之前还没有科举呢，大梁开国之后，科举不是也办得很好吗？本宫想让女子读书，不是为了跟男子争高低，而是为了减少民间冤屈。诸位大人可知道，每年有多少女子因为不识字，被人用一张契书骗走田产，甚至卖身为奴？你们说主持女学的女子出身低微，可她正是从最底层走出来的。她知道那些女子缺什么、怕什么、需要什么，这比一个高高在上的贵女更适合教人。柳熙娘就在殿外，让她进来，自己说。宣柳熙娘进殿。柳熙娘，你跟诸位大人说说，你为什么要办女学？民女不会讲大道理，民女只想说几件事。大人说女子不该读书，那民女想问，大人的女儿、孙女是不是也不识字？大人让自己的女儿读书识字、知书达理，却不许民间的女子读书，这公平吗？民女被退婚的时候，为什么被人轻贱？因为民女没有功名，没有家世，没有靠山。可如果民女当时会看契书，会写诉状，知道自己被欺负了，该去哪里告状，那些人还敢随便欺负民女吗？民女教村里的女孩学字，不是为了带坏她们，是为了让她们将来不会因为不识字被人骗走一切。民女求陛下，求诸位大人，给天下女子一个机会，不是让她们考功名做官，只是让她们学会护住自己。诸位爱卿，还有何话说？好，传旨，在京城外设立女学，由皇后统筹，柳熙娘参与授课与章程制定，女学不限出身。
契书的契，这个字由大和刀组成，下面是个大，上面左右2把刀。记住，契书就是一把双刃剑，写好了护身，写不好伤人。契。柳先生，我昨天帮我娘看了一张契书，果然发现里面把租写成了卖，差点就被骗了。很好，以后遇到这种事一定要多看几遍。柳先生，我学会了写自己的名字。我爹说今年过年让我自己写春联。时候不早了，你们俩快回家去吧。柳先生辛苦了，娘娘折煞民女了，说了多少次，私下里别叫娘娘。习惯了，改不过来。1年前你刚来京城的时候还战战兢兢的，现在站在讲台上已经有模有样了。都是娘娘和陛下的栽培。是你自己争气。新娘，本宫有个想法，娘娘请说。女学现在只在京城有，本宫想让她在各州县也办起来，你觉得可行吗？可行，但需要培养更多的女师，光靠民女一个人教不过来，所以本宫想让你牵头培养一批女师出来，你教出来的学生将来可以去各地教更多的人。娘娘，这是天大的好事啊！那你愿意吗？愿意，1万个愿意。快看快看，女学要招第2批学生了，这次还减免束修。真的吗？我要去！我娘说学会了认字，能去部庄当伙计。听说这个柳先生以前是乡下的，被进士退婚过。那又怎样？人家现在可是皇后娘娘面前的红人，连陛下都夸他有见识。退婚的进士现在不知道在哪儿窝着呢，人家刘老师倒是越活越出息了。怎么回事？去年这时候报名的人排队都排到巷子口了。小翠，你去打听打听，外面是不是出了什么事？是，柳先生，我这就去。到底怎么回事？柳先生，气死我了！怎么了？慢慢说。我打听街上散播谣言，说您当年是因为跟别的男人搞在一起，才跟那个李文轩退婚的。说您德行有亏，品行败坏，根本不配教书。什么？柳先生，我听得清清楚楚，街上好些人都在传，说的有鼻子有眼的，好像他们亲眼看见似的。难怪今天一个人都没来。柳先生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谣言这么传下去，不止招不到新生，连原来的学生怕是也要……柳先生，我家孩子不学了，这是登记册子，你收回去吧。张嫂，为什么？不为什么，就是不想学了。柳先生，您别怪我，我就这一个闺女，不能让那些闲话毁了她的名声。您的事儿我也不想多问，但妞妞不能再跟着您学了。柳先生，您看这都是什么事儿啊？小翠，别哭，哭解决不了问题。那我们怎么办？要不要去找皇后娘娘？先不急，谣言总有源头，我们先找出是谁在背后搞鬼。还能是谁？肯定是那个姓李的。没有证据，不能乱说。但现在最重要的是，不能让谣言继续传下去。今天先收摊，你继续去打听，看看到底是从哪里传出来的。是。柳先生，现在怎么办啊？我们不止招不到新生，原来的学生也不来了。昨天我去给张家姑娘送课本，她娘把门关上了，隔着门说她女儿不学了。柳先生，我们去找皇后娘娘帮忙吧。只要娘娘说一句话，那些谣言就不攻自破了。不行，娘娘在宫里，外面的事她未必清楚。就算她出面压下去了，那些人嘴上不说，心里还是会嘀咕。我要的不是别人嘴上服软，是真正还我清白。可是这样下去，女学就办不下去了。再想想办法。我已经让人去打听了，应该很快就能查到是谁在散播谣言。
就是她，就是那个不要脸的女人！你这个品行败坏的人，凭什么教书？别把好人家的姑娘带坏了！就是一个被退婚的破鞋，还敢来京城丢人现眼，滚回你乡下去！这种人就不配在京城待着。我们把他的摊子砸了，别让他祸害人！你们住手！快住手！你们说完了吗？说完了，怎么着？你还有脸站在这儿？我站在这儿是因为我没有任何亏心事。你们说我品行败坏，有证据吗？证据？你那个进士未婚夫说的话不是证据，他亲口说的。你跟野男人勾搭才退的婚，人家堂堂进士老爷，犯得着冤枉你一个村姑？就是进士老爷还能撒谎？原来如此，是他告诉你们的。我们把学堂也砸了，让他以后再也不能祸害人。你们不许进去，这是皇后娘娘亲设的女学，你们敢砸？怕什么？谁今天敢砸这个学堂，我柳熙娘就跟他把官司打到金銮殿上。进士老爷来啦！熙娘，你怎么还是这么倔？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我愿意原谅你的不忠，只要你跟我认个错，我们重新开始。哎呀，进士老爷真是有情有义啊！这样的男人上哪儿找去？这柳熙娘也太不识好歹了。熙娘，跟我回家吧，我不在乎那些事了，我愿意娶你。我有什么错？熙娘，你不要再嘴硬了。我说了，我可以不在意那些事。李文轩，你说我不忠，有野男人，那你告诉我，那个野男人是谁？姓什么？你什么时候撞见？在哪儿撞见的？熙娘，这种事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我怎么好说？你不要逼我。不好说？那你散播谣言的时候，怎么就好说了？你敢和我去衙门对证吗？这有什么不敢？我只是怕你难做。熙娘，你毕竟是个女子，闹到衙门去，对你的名声不好。我的名声已经被你毁了，还有什么好怕的？熙娘，你听我一句劝。诸位街坊邻居都听好了，今天我柳熙娘要跟这位李进士去衙门对簿公堂，是非曲直，让县太爷来判。小翠，走，去衙门。是。堂下何人？因何事告状？民女柳熙阳状告进士李文轩散播谣言，污蔑民女名声，败坏女学招生，请求大人为民女主持公道。李进士，柳熙娘告你污蔑，你可认罪？大人，在下没有污蔑，在下所说句句属实。此人品行不良，在下正是因此才与他退婚。你说他品行不良，可有证据？大人，在下有证人，我娘李秀兰，还有我同村的赵大娘，都可以为在下作证。他们亲眼见过柳熙娘与陌生男子来往。传证人。青天大老爷呀，您可要为我家文轩做主啊！这个柳熙娘没跟我家文轩退婚的时候，就跟野男人勾搭上了，我亲眼看见的，就是他家那个所谓的远房叔父，根本不是亲戚，就是野男人。是啊，谁也看见过，那个男人在他住了好些日子，谁知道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熙娘，你看，我本来不想把事儿闹大，可你非要告到衙门来，我也只能实话实说了。柳熙娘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大人，民女有话要说。大人，民女也有证人，可以证明民女清清白白。带证人。大人，民妇可以作证，柳先生是清白的。那年柳先生救了民妇一家，有一个放贷的骗子拿假契书来骗民妇按手印，想把民妇家的3亩和田骗走，是柳先生识破了契书上的陷阱，救了民妇一家。柳先生是个好人啊，他怎么可能是那种人？你说的这些跟本案有何关系？大人，一个能帮别人保住田产的人，怎么可能干出这种不知廉耻的事儿？再说了，那个所谓的野男人，民妇也见过，人家根本就是清清白白的。大人，民女大妖也可以作证。当年在村里，李进士退婚的时候，民女在场，是他当着全村人的面把退婚书甩在柳先生脸上的。他还说柳先生是村姑，配不上他，根本不是因为什么野男人。你这个小丫头片子，你胡说八道！大人，民女还有一样证据。当年李文轩污蔑民女私藏来历不明之人，告到县衙。当时的县令派人查验之后，认定民女清白，写了这份陈情书，证明民女家中并无苟且之事。
李文轩，你可知罪？大人，这陈情书是假的，是柳熙娘伪造的。大人可以派人去查，陈情书上有当时县令的官印和签名，是不是伪造，一查便知。来人，去查账这份陈情书的真伪。回禀大人，已查证，陈情书属实，确为当年柳熙娘所在县的县令所签。大人，我大胆李文轩，你身为进士，不思报国，反而散布谣言，污蔑良民，败坏女学，你可知罪？来人，将李文轩收监，待本官上奏朝廷，革去他的功名，再行定罪。熙娘，我错了，你饶了我这一次。熙娘，你大人有大量，你放过文轩吧，他是一时糊涂，你放过他吧。李婶儿，当年他当众把退婚书甩在我脸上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替我说过一句话？当年他在县衙告我私藏野男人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过放过我？都听清楚了没有？我家柳先生是清白的，是那个李文轩血口喷人。柳先生，对不住啊，我们也是听了谣言。是啊，柳先生，我们不该听信一面之词。你们不需要跟我道歉，我只希望下次再有谣言的时候，你们能不能先问一句，有证据吗？大嫂，不用。柳先生，昨天是我不对，听信了那些混账话，这是我自家积下的蛋，您拿着。要不是您，我家闺女上哪儿学认字去？柳先生，对不住，那天我跟您说了难听的话，您别往心里去。您别这么说，柳先生，我昨天在衙门外面都听见了，您是个有骨气的人，我想跟着您学认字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来，先登个记，叫什么名字？春草，我叫春草。母后，刘先生今天教我们写人字，说一撇一捺要互相支撑才是真正的人。柳先生说的对。柳先生，我写的对吗？公主写的很好，比先生小时候写的好多了。新娘，你说本宫这些年做的最对的一件事是什么？娘娘做的每一件事都是对的。少拍马屁。本宫觉得做的最对的一件事，就是召见了你。娘娘，不是因为你救了陛下，也不是因为你聪明，是因为你让本宫知道，原来一个女子可以不靠家世，不靠男人，不靠运气，只靠自己，也能活成一个人。5年前你刚来京城的时候，本宫说当你是朋友，那时候你不敢信，本宫也不确定能不能真的做到。但现在，你是本宫这辈子最好的朋友。娘娘，民女何德何能？别再叫娘娘了，叫姐姐。姐姐。